看哦，这个是怎样？很多这个掉衣服的这个掉下来的啊。那常常你不知道怎么换啊，它会你就会掉，你就会把它丢掉了。好，你们注意看啊，像这个有时候我们可以自己装啊，它这个是其实有一个技巧哦，这边可以拆解哦，所以呢，因为我们有很多这种，表示我们有坏过很多这种掉的，四处掉，你看哦，像这个都是我自己组装的。然后我们再有这个，可以把它好的把它装回去，哦，像这样，不然呢？你看，这变成有不同颜色，对不对？哦，要不然少2个，这个一样，你看有不同颜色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个就是我用这个，哇，好多剩的哦，我们把它接回来，这个都一样，其实很好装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知道它这个，它这边有一个沟槽，哦，你想办法把它拿出来。这个沟槽啊，不太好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设计有没有勾出来，然后再放回去，还有这个卡。进去容易，出来难的，它有这个设计哈。好，这样你这个东西的哦，你看，你如果没有这些补的，你这个剩没几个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。